球。对了哟，这边！我要罚球，看我的！太好了，鹰卷同学这一队得1分。没关系啦，建议不要放在心上。这次我会轻轻发一个好球给你打的。好，这次我一定要打到。加油加油，一定要接住啊！建议你也太夸张了吧，那么慢的球也打不到啊！我不行了啦，你未免也太没用了吧？因为鹰卷发的球实在太诡异了。嗯他一定是在暗中用忍术发球啦，你不觉得吗，狮子丸？有可能啊。你我说的没错吧？好，我不会输给他的。狮子丸，你变成球让我接好不好？你要我变成球啊？是啊，你变成一个球，然后朝着我飞过来吧。不行不行，建议你在做什么？来嘛，快点嘛！有一种不太好的预感。你。好，我要发球喽！怎么会这样呢？这一次轮到金一同学这边发球。我要发球了！好，来吧！你打来打去的，我的头都昏了。好痛好痛啊！是哪个小鬼把我的窗户打破的？哎，糟了！我已经忍无可忍了。是谁打破我的窗户啊？我绝对饶不了他。哎，这不关我的事，那个球不是我发的，你先带我们走吧。走吧。这种有理说不清的情况，还是先留再说吧。先等一下啦，那个球，你先不要管那个球了啦。可是那个球是狮子丸假装的，是吗？狮子丸，这下事情就糟糕了。怎么办？那个老先生很凶哎。没办法，只好这么办了。再下去向他道歉，然后把球要回来好了。真是太可恶了，这已经是第13次了。对不起，可是我是第一次打破而已。你给我闭嘴！反正我一定要握住这个球。这下子该怎么办呢？被那么可怕的老先生抓走，狮子丸不知道会被他怎么样。宁宁，好吧，在下潜入他们家去把狮子丸救出来吧。你要怎么做？可是那个老先生凶巴巴的耶，交给在下处理吧。最近的小孩真是太不像话了，我绝对不能把这颗球还给他们。对面那个房间好像还有另外一个人哦。就这么办。老板，你的茶已经泡好了。老婆知道了。老婆，我的茶在哪里呀？什么茶？哎呀，你还特地泡茶给我喝啊？怎么会是我泡的？刚才不是说你泡好了吗？刚才我没这么说啊。真是的，你这个老迷糊。宁，忍术声音转移术，我马上就去帮你泡茶。可是我真的，我马上就去帮你泡茶。别看，你这不是说了吗？那就请你在这边等一下吧。宁，趁现在快进去找。狮子丸，这么重要的时候还有心情睡觉啊？是什么人呢？
奇怪了，我明明听到这里有声音的。球妖怪！这种怪球绝对不能放在我们家！你快冲啊！接住了，老先生发球的技术还不错嘛。真不愧是哈特利耶，果然帮我把狮子丸球救出来。没什么啦，这点小事只是举手之劳而已。如果不把狮子丸救出来的话，不知道会怎么样哎。真是的，狮子丸这小子竟然还在睡觉。就是啊，简直连天塌下来也叫不醒他嘛。不，有一个方法可以叫醒他哦。狮子丸有好吃的点心哦。点心，点心在什么地方啊？我最喜欢的点心在哪里啊？快点给我吃啊！点心呢？点心呢？好吃的点心在哪里呢？真是的，狮子丸这小子，只要听到点心，果然就醒过来了，真是贪吃的家伙。艺术是很痛苦的事情。真是叫人另眼相看呢，这简直就是艺术品嘛！想不到金一同学的艺术天分这么高。没有啦，因为你过奖了，真是做得太好了。就是啊，建议同学真的好厉害，让我看清楚一点吧。别摸我的作品了。哎，有什么关系？人家想看清楚一点嘛。你站住了！我的作品没事吧？我是没什么，不过这个。我的年度作业，对不起啦，建一。讨厌，看你要怎么赔偿我。对不起，都怪我不应该拿的。那现在该怎么办呢？算了，你们两个先走吧。对不起，那我们先走了。帽子，建一，你一定要原谅烟卷哦。知道我的厉害了吧？这该怎么办？上课时间就快到了。发生什么事了吗，建一？你哈特利，你看这个啦，被烟卷那个小子弄坏了，你快想办法帮帮我好不好？原来如此啊，这件事交给在下来处理吧。同学早啊！昨天让你们带回家的粘土作业做好了没有？哪一个同学的作品想先给大家看看的呢？金一同学。在这里。啊！那是什么东西啊？那些作品啊！哎呀，真是棒极了！好一个完美的抽象作品，这就是真正的艺术。各位同学，你们仔细看一看，这真是一个完美的艺术作品。我的学生竟然有这样的艺术天分，我真的是太感动了。艺术天分。老师，英俊同学有什么事吗？其实那是我帮他做的。建一同学原来做的东西根本不是这个样子，你说对不对啊？建一，我没说错吧？是我帮忙才会变成那个样子，你也看见了吧，孟子？是啊。是吗？我班上的天才艺术家原来是烟卷同学呀。校长先生正好找我有点事情，在我回来以前就请烟卷告诉大家艺术的诀窍在哪里。我马上就回来，大家不要吵啊！烟卷同学，你会教教我吗？会哟。烟卷的技巧果然不同凡响，气死我了！刚才的老师是在下假扮的啦。原来是这么回事啊！烟卷，好了，反正就好了吧？好，计划成功了。老师您早啊！你早。那谁啊？我看我去洗个脸好了。嘿咻，可是捏了太多的粘土，我的手变得好痛啊！好了，这给你。谢谢你，烟卷也帮我修正一下吧。当然没问题。孟子，不要给他了。哼，你为什么要阻止他呢？只要是为了孟子，我愿意释放出我全身的艺术能量哦。嘿咻，被他毁了。好，他的名字叫做《妈妈的回忆》。好美哦，烟卷，谢谢。只要你
你能够欣赏我的才能，我就很满足了。我真的不想管了啦！天才艺术家烟卷大师，拜托你帮我，拜托！好啦，这个是最后一个了，看我把它乱捏一通。好，杰作完成了。谢谢。逗死我了。大家早啊！老师，你刚才不是已经跟我们大家说过早安了吗？我说过了啊。对了，昨天要你们带回家做的粘土作业都做好了没？大家的作品都已经变成艺术作品了。是吗？那就拿出来让我看看吧。这什么东西啊？什么？这个是粘土没错。我问你，这个作品是什么意思啊？这个作品的题目叫做《妈妈的脸》。这妈妈的脸，这个是妈妈的脸吗？你到底有没有认真在做呀？有啊，这是烟卷同学教我这么做的。什么？你说烟卷同学教你这么做的？烟卷？老师你自己说。什么老师自己说的？你给我站起来！烟卷那个小子反而被老师臭骂了一顿，真是太大快人心了，都是你的功劳哦。没什么啦，只要遇到困难，在下随时都会帮你的。建议。果然是哈德利搞的鬼！你看，你把我害成这个样子，不但手又痛又肿，还被老师臭骂了一顿呢。你还说呢？明明都是你不对。哈德利，我们走，我们回去。站住！我一定要讨回公道。老师，老师啊，请你让我们的展览会上展出大师的作品好不好？拜托。谁知道我们的美术馆去了？大师，请到我们的美术馆去。等一下，大师你不要走啊！大师，等一等，大师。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看来真的有人觉得那样的东西是抽象的